哇！怎么了吗？没有啊，好久没有录了。对啊，好像很久没有正经的讲话了。很久，真的很久。我们到底经历了什么 YouTube 3万订阅 Q&A 开始。好平淡啊！我今天才特别截图到说，我们现在已经做频道做3年了。对啊，今天的3年前是我们第一次发我们的第一部影片，就是今天吗？就是今天这么有，今天几月几号啊？10月24号哇哦！这么有纪念。黄熙出生的前哦，就当我们今天竟然在录3万 QA， 真的是10月24号？我不知道啊 ，YouTube 提醒我的。哦，那应该是哦，那应该是哦。哇，好惊人哦！对吧？其实这一路走来也是经历了蛮多事情的。对啊，虽然我们的成长幅度还蛮慢的，应该说非常慢，但是小孩成长幅度很快。对，他在膨胀的很快。这其实是我们第一次录 QA， 录个人的 QA， 真的。之前我们每次 QA 都是跟小孩有关的。对耶，我们今天来回答一些我们个人隐私的问题了。这一路还是感谢大家的支持。就是这阵子也更新的不是很稳定，之后会努力维持的。对，但是我们还是很喜欢做这件事情啦。就是我觉得我们现在不管是在澳洲啊，还是我在做的自媒体的社群啊，或者是跟我们接下来想要做的新的计划，其实我觉得都是跟我们当初选择开始做这个频道有关系。我还是很喜欢大家，还是很喜欢跟大家聊天，然后也很喜欢就是跟大家这样子很怎么样的关系呢？就是很没有压力的关系吧，就是好像我们，你看大家也知道我们就不搞团购的嘛，然后我们也没有很少业配的什么东西的嘛，对，然后我就觉得没有厂商找我们，哦对，有啦，偶尔有，你都把它删掉啊。其实我们3万订阅已经有1个多月了吧，然后但是因为最近就是各种繁忙，所以我到前一阵子才开始认真的收集大家的问题，对，所以我们今天会非常认真的回答大家的问题，你有问的话我就回答。那我们第一个，我们就来讲我们的爱情故事吧。哦，这就是第一个哦。对啊。为什么这是第一个啊？不然你要哪个第一个？哦，好吧。移民相关第一个吗？哦，都可以，从人生轴开始讲好了。对啊，我是想说按着人生走啊。哦，好吧。对，就是很多人就想知道爱情故事、恋爱故事、夫妻俩如何认识的。因为我们从来没有讲过。真的是从来没有讲过哎！我刚才在洗澡的时候才发现，我们从来没有讲过这件事情。就是我们的影片里面会讲的部分，就是我们当下的生活啦。对。然后，但是其实我们很少讲以前的事情。我们在拍影片的时候，其实我们就是拍很日常的东西嘛，所以其实就是我们说实在，我们也不太知道到底就是哪一些东西是大家有兴趣的。就你突然要讲一个，就是说，来告诉大家我们怎么认识的，好像有点奇怪。应该是我们太熟悉彼此了。所以我们就变成是，其实我们的爱情故事其实就没什么好讲，因为有点久远。对，非常久远。搞半天讲1分钟，还是会讲爱情故事。那这题就是先回答到这边。对，总之就是我们是从小在教会一起长大的。对。小学那种小。对，俗称青梅竹马。但是其实也没有真的这么算青梅竹马，就是从小就是朋友这样子。然后是到我们后来都到蛮大，他已经大学毕业，然后我已经。大学20多岁了吧，然后那时候才决定交往。然后我就来澳洲念书。对，所以我之前好像算过，就是我们交往的那一年是我们认识的第8年，不止吧？差不多啊。哦，是吗 ？OK。对啊。对，反正他看过我小学的时候。对，我刚才认识他的时候，他小学。对，我刚开始认识他的时候，他那时候还比我矮。你知道我一直有跟你讲，我是参加某一场婚礼，我们一起搭捷运，然后那一瞬间我才突然发现，你为什么突然比我高了？比你高很容易吧？啊，你之前就比我矮啊，158，没有人问，他故意讲出来，大家才知道原来你这么矮啊。其实之前我高中同学就会说我长得是脸高的人的脸，真的，但是实际上我的身高是偏矮的，158。对，所以我们就是对，简单来说就是我们就是在教会一起长大的这样，所以没有什么轰轰烈烈的爱情故事啊。对，然后就是反正后来就是到了一个年纪嘛，然后就觉得好像越看越顺眼，然后朋友也当了一阵子嘛，然后就觉得还蛮熟悉彼此，然后就想说不然就怎么样？我不知道你要讲，那就进一步讨论了。
我们讨论一些未来的可能性，这样。反正后来就比较认真一点看待这段关系，这样。所以也有人问我们说，如何信主的？如何信主那个简单翻译，那个中文就是你如何变成一位基督徒的？哦，因为我妈妈就是带我去教会，所以我从小就跟我妈去教会。然后我就是我表哥带我去教会，所以我从小就去教会。然后我妈跟她表哥刚好去了同一间教会，所以我们就去了同一间教会。然后其实我们住在台北的那个中山北路的这一边跟这一边，对，走路正常走路的速度是7分钟。而且有一个很妙的事情哦，就是我们2家的电话号码超级像的，对，283，只差1码。对，还蛮妙的这个。只差1码，而且那1码就是跟前面的重复，还有跟前面的、跟后面的数字重复，所以乍听之下基本上是乍看之下是一样的电话号码。相逢就是有缘啊，所以就可以回答下一题，就是那为什么决定这么早结婚？不是，为什么会这么早决定结婚？那时候就是因为我们远距离交往2年嘛，就是我来澳洲念书的2年，后来就想说我可以留在这边拿工作签证。等一下，那个远距离交往，我觉得这个我们要讲一下。当初其实就是因为他要出国了，然后那时候其实我们就是关系就越来越好，越来越好这样子。然后到了一个程度，我就觉得你要出国的话，那这样子我觉得我们就完了这样子，我觉得我们就到此结束这样。对，就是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远距离的经验，但其实远距离是非常非常辛苦的，非常不建议小朋友轻易尝试的。然后呢？因为其实大家就知道 Hannah 当初的个性其实就是大家不会知道。对啊，当初的个性就是其实 Hannah 个性就是她在感情当中是比较被动的。哦，可以想象吧？应该蛮好想象，对。即使他都一直传讯息给我啊，我就很看着办。对，我会回他讯息什么，然后他也都不会表达什么东西这样子。对。你现在在偷抱怨吗？对啊，都快10年了，不能抱怨嘛。讨论，后来反正我们就决定，那我们就进入到男女朋友关系。然后当我们那个决定交往的1个月以后，我们就开始了长达2年的远距离。非常辛苦。我在念书，他也在这边念书，没有交集，每天视讯，好惨啊！现在想起来还是觉得很惨。所以为什么会这么早决定结婚呢？就是因为后来研究所毕业，对，研究所毕业，然后澳洲这边你研究所毕业，你就会拿到一个2年的工作签证，然后他就说，那我想要继续留下来。我想说，我都2年远距离，你还给我留下来？等一下，这故事不是这个版本，这故事是这个版本。毕竟就是我问你说，是你想要来，还是你要我回去？然后呢？然后你就说你要回，你不是说你想要留下来的这个可能性吗？你就说你可以来看看啊，你就说你愿意来看看啊。对，我就说我愿意来，但是我先拍了一下嘛。你拍了一下是怎样啊？反正总而言之，就是因为他要来这边一起生活，所以我就先回台湾结婚，然后我们再一起来。我当了兵，就这样。但是我刚好我很幸运，我是当4个月的兵的。我是最后一届当4个月的兵的 ，lucky， 所以我就是大学毕业，当完兵，结婚，结完婚就来这边。那下一题，你们最喜欢对方的什么？哎，你这个笑容是什么意思？他很不擅长回答这种问题。你笑什么？这个问题你来回答就好。我不是一直都就有人回答。我觉得你最喜欢我的外表吧。快点啊！你最喜欢我什么啊？你说啊！你在尴尬什么？现在只有我们2个人呢。对，那你先说。我最喜欢你的善良，我讲过很多次了。是吗？对啊，你有讲过。我讲过很多次了。我有吗？对，我喜欢他的善良，他是一个非常善良的人。大家就是我们刚刚那个前面的故事，如果做一点延伸的话，就是我是他第1个男朋友。他不是我第1个女朋友，因为他就是一个很善良、很单纯的人。我也不是第2个，也不是第3个，不需要解释，好不好？我讲太多 ，too much information。很单纯的人啊，然后我觉得他的单纯是很善良的那种单纯，这样，所以就是跟他在一起的时候就不会思考太多有的没的不好的想法，这样子就觉得做一个人就是要正当当、非常正直的这样子。110耶。我其实是一个比较调皮的人，我跟黄熙蛮像，所以我们都喜欢挑战界限啊，或者做一些非法的勾当啊。觉得如果我没有跟他交往，或是没有跟他结婚的话，我现在应该在过一个放荡不羁的生活。对，然后就觉得跟他结婚以后，我基本上没有什么熬夜过，
我也我吃鸡排，大概只吃了这10年来大概吃了2片。又在抱怨。对，她这个又健康又守时又正直的女人，这样子跟她在一起让我变得很好。好，换你的。我觉得我最喜欢应该是她很幽默。好，我觉得从我们影片应该还蛮明显的，就是我就是比较正经的人嘛，然后我觉得这个点对我来说就是一个还蛮互补的部分，就是因为我觉得很容易把事情都会看得很认真，对，然后所以我觉得也因此就是我的弹性是比较少的这样子，然后就我会比较难想到那种天外飞来一笔的那种想法。但我觉得就是你的这个幽默感，就会让我们家的这个气氛会常常会有那种突然被疏解的感觉，这样。然后我觉得这是一种蛮与生俱来的能力，就是你有点浑然天成的喜剧演员的那种感觉，这样子。对。好的，谢谢。关于我们的爱情故事，大概就到这样的。对，其实没什么好讲的。下一个就是关于移民的，蛮希望你们可以出一集影片分享决定移民去澳洲的原因，细谈台湾与澳洲的利弊分析。这个我们可能回答不了一集，但是下面的问题应该可以回答一些你需要的资讯。现阶段若是想要移民，哪些职业、专业类别机会较多？问代办吧。之前好像跟大家分享过，好像是什么老师嘛，就教育相关的。最近听说又很难的。对啊，之前说医疗人很容易，现在也变比较难了。他们需要的专业都会一直变来变去的。对啊，所以建议就是如果你有兴趣的话，你就直接去申请就对，反正申请不用钱嘛，你就去申请就对。或者我觉得就咨询一下代办啊。对啊，但不要问我们申请完之后就再也没有研究过了。对西研的教育有什么规划方向？就是顺其自然。活着就好。好奇谁先提出移民的想法，怎么说服对方的？哇，这也是一个很长的故事哎。那是一个还蛮神奇的故事。哇，我觉得我们这部影片会拍个1个小时拍不完。简单来说呢，就是虽然之前我们有在澳洲这边生活过，但当时我们是完全没有移民的想法的，就是不想移民的。那时候就觉得，除非我有一个积极的理由想要移民，不然我们就会觉得，那我们就回台湾就好。对，我们那时候就是真的就是来体验生活这样子而已。还有一个目标是要回台湾。对，还有一个就是因为那时候移民的门槛是蛮高的，因为就是疫情之前嘛，所以各个专业其实竞争力都还蛮强的。然后我就不太想要为了就是只是为了想要移民，然后需要努力的去凑这些分数，这样子。对，所以当时就回台湾。但是后来呢，其实我们是回台湾，然后怀孕，然后后来黄熙出生之后，黄熙3个月的时候，我们的某一天，就我们在教会的时候，然后很碰巧的就是2个人都同时想到了要不要回来澳洲生活的想法。对，这样，所以其实算是我们2个同时想到这件事情，然后而且那时候我们2个是在不同的空间里面的。教会结束之后，我就跟他说：“我想说要不要回澳洲这样子。”然后他就说：“我也想到一样的事情。”所以我们并没有谁说服对方这件事情。对。然后，但是因为在我们家当中，就是我的执行力是比较强的，所以根据他的说法是，当我决定我想要做这件事情的时候，我就会执行这件事情。对，然后通常都会达成。当初怎么有勇气直接举家搬到澳洲？有先规划吗？开始有这个想法嘛，所以后来我就回家开始查当时的政府移民相关的各种资讯，然后就发现好像是一个可以尝试的时机。因为那时候疫情后。然后后来我们就想说，那就是走一步算一步这样。因为其实刚好以我的年龄的关系，就是如果我再隔1年的话，我们加总的分数其实就再也没有机会了这样。所以就想说，那就是趁还有机会，但虽然是最低分数，但是还有机会的时候，就想要那一年那就是试试看这样。其实我们基本上一直都是走一步算一步，完全没有预想到说，没有太想说它一定要成真或者是什么的。对，但就是我觉得就是努力一个机会，然后避免以后后悔这样子。对，所以其实我觉得他好像不算是一个勇气或者是一个冲动做的这个决定这样，而是其实就是我们在每一个步骤就试试看，然后因为移民就是有很多关卡嘛，可能从头到尾可能加起来有10关之类的，对，然后就是每一关就是这样，然后英文大家看到的那个英文其实就只是其中一关，其实基本上就只有点是
最无关紧要的一关这样子。最刚开始的一关。对，其实后面还有什么职业鉴定啊，然后到你获邀啊什么，这些其实都是很冗长的过程这样。我觉得那个勇气或者是那个冲动，其实是这整个过程一直慢慢累积那个能量的。其实每一步在做的时候，然后我们都觉得，我们好像离这个东西越来越近的感觉。但是越来越近，其实自己心里也准备好，就是随时就是没有这条路走这样子。我觉得其实移民虽然这件事听起来还是一个很重大的事情，但其实对我们来说，我们就只是想要获得一个换到另外一个地方生活的机会。对。然后，但是因为当然以我们的年纪，然后当时已经有小孩了，所以对我们来说，还要例如说再从打工度假就不可能了嘛。那还要从学生签这种，就是以我们来说也是不太可行。所以唯一一个这个机会，其实就是申请移民，就是技术移民。对。但是说实在，其实我们也并没有那种就是觉得我们就是一辈子都就是住在这里的那种想法，我们并没有那么长远以后的规划，但是对我们来说，我们就只是获得一个机会，然后现在可以到澳洲生活，就这样而已。所以有人问，就说想知道真正的契机，其实就只是想要换一个地方生活看看而已。就觉得人生如果有这个体验的话，会蛮珍贵的。对，然后确实是因为小孩出生之后，我们就觉得因为小孩出生之前，我们那就是以工作为主嘛。但是小孩出生之后，我们就觉得可以开始调整一下我们的优先次序，就会觉得那有机会可以再回到澳洲生活的话，是个还不错的机会。就是我们真的不是因为任何什么政治啊、战争或者是什么育儿。就是或者是小孩什么教育之类的原因，就当初我们移民的时候真的没有想到这些。对，单纯真的就是因为就刚好想到，好像可以这样子然后算一算就是说，分数好像还行，然后有机会就试试看，然后就竟然成真了，还蛮像应征一个工作的感觉。对，就不小心就应征上。对，我说实在，我们真的没有想象这么盛大的感觉。对，澳洲的 childcare 好找吗？很好找啊。因为澳洲的小孩非常多，所以到处都是 childcare。对，那就是有好有坏啦。就他自己要去看一下，感觉一下。下一个澳洲生活，为了小孩的教育会为了小孩的教育会考虑搬过来东区吗？想知道你们以后会不会为了学校搬到东区或者是东南区？目前应该不会，就我们已经决定好小孩的学校了。如果有发财的话，可能会考虑可能那时候我们也不住在澳洲了。发财以后谁还住什么东区东南区？我住北极。说实在，其实也不一定啦。我觉得我们还蛮弹性的，而且因为像他以前本来就是自学生的老师嘛。其实说实在，以我个人来说的话，虽然我们没有讨论过这件事情，但我说实在，我觉得我对于自学也是蛮开放的。我们对于名校并没有追求。对，我就是因为我以前就是做就是实验教育的嘛，所以其实我对于就是教育体制或者是学校这个组织的设计，其实我自己心中是有很多的我的想法的，偏批判。你讲得很隐晦。对，我完全不觉得对一个好的学校，对小孩来说就是一个最好的环境，这样，或是一个必要的选择。对，当然，因为我们的小孩目前是在这边长大嘛，所以我们会觉得对他们来说，他们需要融入到了解这边的族群，然后他们需要认识当然包括英文语言能力也是，所以我们还是会倾向送他们去学校，因为毕竟像英文就不是我们自己的母语嘛。对，但我会觉得这比较是整个这个学校给这个小孩的价值观，然后能够培养他个性上面的能力。对，想问买房在墨尔本很竞争吗？想知道你们买房的过程。买房的过程就是被之前租房的房东要赶走啦，因为他要卖房嘛，所以我们就开始看房。他还问我们要不要买，我们说我们才不要嘞。对，当时租房，但本来就有预计那时候的可能2-3年内会买房，然后我们因为朋友的关系，所以我们之前本来就很常来这里，所以我们对于我们现在买的这一区是蛮熟悉的这样子，所以当时就还蛮直觉的就觉得我们如果要买的话，我们就是要买在这里，所以我们就只看这里的房子，算是蛮容易的就找到了。墨尔本西区确实没有比东区那么竞争这样子。我觉得还有一个是因为我们很早就决定了这一区，所以我们看的范围算是蛮限缩的，就比较不会有那种需要到处奔波的这种情况。对，在墨尔本买的房子大约多少钱，以及在哪个地区呢？台币2000万以内，西边。如果你真的很好奇，或者是你有买房的打算，你可以私讯我。想知道房子买多少，准备多少头期款？2000万买以内的，买以内的，1500多一点。
2000万以内，就1600万不能讲是不是？1600万啊，大概汇率换完之后，头期款就是20%嘛。但是当然税要另外加啦。最近的新闻感觉治安有点疑虑，会担心吗？这个治安叫做有点疑虑嘛，这个治安烂透了。对，会担心啊，当然还是会担心，但是也没办法，就是皮绷紧一点呗。对，我今天也有想到这个问题因为其实我们刚刚去吃饭的时候才看到，就是超市直接有人不结账，然后直接走出去这样子，我就觉得哇，就是直接是那种犯罪情境直接在我们眼前上演的这种感觉。对，然后当时我就觉得，就是是不是要换个地方吗，还是怎么样的？但我觉得现在我会有一种心态，就是当然我们。在考虑居住的这个点的时候，我们是有考虑过的，所以我觉得对于我们住的这个地方，我觉得算是目前是没什么担心。但当然我们会去一些其他地区嘛，那就是其他地区就会比较乱一点这样子。我觉得相较之下，台湾真的安全很多，就是大家的同质性很高，就是你会真的会有一种就是敦亲睦邻的感觉，然后大家好像很近。然后我觉得这边就是因为这里的族群是很杂的，台湾人的正义感也比较高吧，我觉得台湾人真的就是比较守法。对、啊，就是我们从小被教育的，就是犯罪是一件很严重的事情，这样。对，那我觉得说实在，在这里，我觉得这个氛围是比较没有的。然后特别再加上大家是来自很多不同的文化，觉得道德底线是比较那个一点的。对啊，对。但是我目前我自己的心态，我就会觉得，其实这个就是真实世界的一部分。在台湾，我们就是看不到这个层面，然后但是我们在这里可以看得到，就是我们对这件事情是有警觉的。但我觉得同时，我就会觉得，既然我选择来到这个地方生活，那这个就是现在这个地方的面貌。当然，我们不是主动追求要在这种地方生活，但我就会觉得，那我们是主动追求的、啊。不是我们不是主动追求要住到一个离犯罪地很近的地方嘛？就是我们不是主动追求到一个治安很差的地方生活，对，因为毕竟墨尔本其实以前不是这样嘛。墨尔本也确实有越来越差，但是我觉得这就是体验生活的一部分咯，就是你就是感觉这个社会在一些变动这样子。我就觉得有点像是台湾，可能最近两岸关系比较紧张，所以大家在台湾也会感觉到那种紧张。但是我们在这里确实比较没有这种紧张的感觉。但是，整个世界的局势现在确实是很乱的嘛。那包含墨尔本最近就是有个台湾人被捅嘛，大家有看到新闻的话，可能就会知道这样。对。然后其实那个台湾人被捅那个地方，其实也算是我们蛮熟悉的地方，这样。对。然后其实我们住的这一区，就附近就是会有什么持枪抢车啊，然后偷东西啊。不是我们这一区啦，但是就是附近的区，就是附近这几区这样。所以，对啊，我觉得真的还是只能就是保护好自己这样的，那也没什么办法。有被歧视的经验吗？我觉得我念书的时候有一个，我觉得有一点像的，但是也不是很直接的那种，所以我觉得还好。我好像没有，我好像不会把它形容成歧视。对，我觉得还有一个就是我们不太会往那个部分解释。我觉得我们英文可能没有好到会被歧视的程度。如果要歧视我，可能听不懂。除非在那边轻轻枪，我才能知道说，你在讲我。但我好像不介，我觉得我不介意，其实。因为我们就是我可能跟你说轻轻枪，你会介意吗？我可能会笑吧。对，因为我觉得我自己不觉得啊。对啊，我还好啊，对我还好。我觉得是因为我们不太会往那个方向解读。对，我觉得墨尔本的这个歧视的这个种族歧视的这个氛围没有这么严重吧。因为墨尔本真的是世界各地来的人。对，因为就像是比如说假设一个白人嘛，然后突然那个轻轻枪，那可能会有10个华人转头向他，你在跟谁轻轻枪这样。我觉得我自己目前蛮认清的，就是我长相就不是这里的主流的长相。对。所以我会觉得我就是蛮坦然的接受这件事情的。对啊，所以你要歧视我我觉得在澳洲确实跟在亚洲或者在台湾，我觉得不太一样的地方，就是我觉得人跟人之间的界限是非常非常明确的。就虽然在路上见到彼此都会礼貌的打招呼，但是其实我们都知道，就是我们是一点关系都没有的。但是在台湾可能这也是大家正义感比较强的原因吧，就大家还是会习惯去管别人，或者是会把别人当成你的。好像随时都可以当朋友，大家都会觉得这跟我有关系。对，大家就是，但界限是比较模糊的，但所以你确实会比较容易被人家冒犯。那我觉得真的就是你被他冒犯，但其实你这辈子肯定不会再见到他，所以其实就也不用想太多。对，你也不用为什么为民除害之类的。我是有个经验，就是你刚刚说就是你的长相，你就觉得反正就是这样子嘛。我是因为我觉得是我的英文程度的关系，有一次我去修车的时候，然后那个人他就讲了一个很复杂的他们的那个
修车的一个等候的一个规矩这样子。然后我听得不是很懂，所以我就问了一个他刚其实解释过的东西，但是我不知道。然后他就说，我刚刚已经说过了，但是我现在可以来跟你说一次。然后他又说了很快的说一次这样。然后当下我超不爽的，我就觉得我就听不懂你们讲那么快干嘛这样。但后来我就觉得这其实也不能怪他，因为他的工作本来就不是一个很开心的工作嘛，他可能一天跟人家解释个10几20遍这样。然后我觉得对我来说，就是我的英文确实就是不好。然后我觉得。当我的英文不好，我要在一个英语国家社会生存的时候，我觉得其实是对英语国家的人的不尊重。应该说，就是你好像你也没理由要期待人家可以理解你的处境。英文不好就全部都是我的责任，这样。所以我觉得就是我也不会要求他说，你不可以讲那么快啊，我英文没这么好这样。就是你要很有耐心。对，我就只能跟他讲说，好，不好意思，那我知道了。对。但是那时候那个当下，我确实有觉得有一点就是被。也不算歧视，但是就是被没有这么同理的感觉。但是他也没有理由要同理我，所以歧视你就歧视你嘛，要那又怎样？歧视你又不会少一块肉。会帮小孩们改一个英文名字吗？老师已经帮他改了。他们已经有傲视的名字了。对，黄熙就是叫做熙嘛，然后老师其实就不太会念，然后我们就跟老师说，你可以念英文那个 C 的那个 C 这样。所以现在后来老师都叫他 CC 这样。那 CC 本来也就是一个。就是英语里面蛮常见的女生的名字，小名啦那种，黄妍就叫燕嘛，然后他们可能就觉得燕就讲起来很无聊吧，这样，他们都要2个音节以上，然后他们就叫燕妮，对，所以他们现在就是 CC and 燕妮组合这样，对，那因为澳洲就是什么都喜欢什么 E 嘛 ，Brecky 嘛 ，Aussie 这种，所以他们就叫燕妮这样，也蛮可爱的。你现在叫他燕，他不一定会有反应；叫他燕妮，他一定会有反应。对，目前我们是。没有特别想要帮他们另外取所谓的英文名字啊。其实这个问题我们想还蛮久的，从我们决定要搬来这边，我们就一直在想这个问题这样子。但我觉得一方面，我觉得就是我们是希望保留我们的文化认同的这个部分，所以我们就会觉得，那既然我们是以他的中文名字来取的，那我们就会觉得那没有必要刻意取了一个英文化的名字。对，然后其实我有曾经那时候只有黄熙的时候，我有曾经努力的想过要帮他找一个英文名字。对啊。但是因为像我，就是我的英文名字 Hannah 其实是我妈帮我取的，就是她是圣经里面的人的名字，所以跟她中文名字是没有关系的。但是她跟我中文名字的第3个字又是有关的，拼音是有关系的。哦，真的？对啊。就他跟我中文，我第一次发现呢。你不知道吗？我不知道。他跟我中文名字的第3个字是有关系的，都不能直接讲那个字。然后我中文名字的第3个字是韩，所以就是 HAN。然后 Hannah 也是开头也是 HAN， 然后就是他又是圣经的名字，所以他是我妈帮我取的一个英文名字，所以这个名字对我来说是有意义的。然后像他的话，就是他的名字第3个字就是凯，所以就是凯嘛 ，KAI， 就是也是个对，所以我们就觉得护照上的那个字。对，然后后来就会觉得好像也没有必要特别再取一个名字。然后还有一个就是我有遇到的困扰，就是虽然我的自我认同里面 Hannah 是我的另外一个名字，但是其实它跟我的身份证，就是跟我的正式的 ID 是对不上的。所以其实像我工作上面，就是我还是用我的中文名字的拼音。然后像平常，例如说我要就是订东西啊，什么填各种文件，就是我都还是用我的中文的名字在写。所以我就会觉得那对他们来说，我就觉得那我就帮你们省一个吧，就是你们没有必要再多一个英文名字去为了让大家好记或者是让大家好念。就算我们知道可以改了，就真的你可以增加一个这种小名之类的，就是你可以增加一个 middle name 这样子。最主要对我来说还是保留它原本的文化，我觉得这个点对我来说是最重要的。对，然后当下也没有特别直觉说，就觉得有一个很顺的，就觉得那就不用印象了这样子。对，因为一开始有想过说 brook 啊 river 啊这种，其实就都是溪的意思，河流这种。对，但是就跟黄熙的长相不搭，他看起来就很不 brook， 所以后来觉得就算了吧，就这样。那下一个就进到生活相关，想知道 Kai and Hannah 的 Miyato MBTI 是什么啊？你知道你的吗？你有测过？我为了这个去测的。我有测过，但是我忘记了。烂，我要去找一下。好，你去找一下。我是 ESTJ。哦。我是总经理。根据我同学给我的注解，他是说良好的秩序是一切事物的基础，我觉得还蛮符合我的。但
但我记得我那时候测的时候，我记得我好像是 I 跟 E 的边界吧，就是我不算是真的很 E 的人啦。我是 ENFP。我们就只有 E 是一样的 ENFP T， 但我不太知道T 是什么意思，其他都不一样T 代表起伏型，我是活动家。哦，活动家是什么意思？我怎么知道？很活动的意思。其实我是不太了解这个东西的，我只知道就是 E 跟 I 的两个，其他的我有请 ChatGPT 就是告诉了我一下，这样他给我的小结就是永远在寻找让生命闪闪发亮的新可能，用真心感动世界的自由灵魂。哦，对啊，这个是这样子。有什么分析的话，可以留言告诉我们。我们是不太了解的，怎么能把家里收拾得井井有条？能不能分享一下收纳小技巧？东西越少越好，每个东西都有自己的家。因为东西越少的话，你就会越愿意打扫，因为打扫不会很麻烦。然后东西越少的话，你也才能够帮每个东西都找到自己的家。旧的东西，或者是其实没有这么喜欢的东西，就丢吧。其实我是一个还蛮能丢东西的人，然后我的理论就是，如果你在3个月内你都没有想到这个东西的话，表示这个东西对你来说不重要。忙碌育儿之外，怎么安排想做的事情？如当初准备雅思移民思乡，到现在2个孩子后还要剪片等，就硬做了，硬做啊！你想做的事情就还是会做啊。我觉得还是一个优先次序吧。对，就是说实在，当然带小孩是我们生活的蛮优先的次序，但它也不会占一个很大的一个比例这样子。对，所以我们就会为了可以做其他事情而尽可能的瞧这些事情。对，我觉得有一个我们抓蛮紧的，就是小孩的睡觉时间。然后像黄妍的话，他是7点半睡觉，他们2个其实都是7点半会进到房间睡觉。黄妍是会马上睡着，黄熙的话就是他会希望人家可以陪他读一下书啊什么的，所以他大概会是8点左右，或者他如果累一点，他就8点以前才会睡着。但总之就是我们睡前都还是有2到3个小时可以做自己想做的。对，所以从8点开始算，如果你是11点睡觉的话，其实你还有3小时。对啊，还是蛮够用的。对，你每天都有3小时，你一周21个小时，如果你很认真的去执行这件事的话。对，好，一天中在育儿家务时间外，如何克服疲劳、想耍废，专注在做一些有意义的事，如何学新事物？我前几天有跟 ChatGPT 聊到这个话题，我觉得其实如果你很累，或者是你想耍废的话，那你就休息，或者是就耍废吧。你就是把这个时间定为是可以休息的一个时段，我觉得是完全没问题的。就是你要放心的让自己好好休息，因为我们本来就是有权利休息的嘛。带小孩真的很累啊。但是如果你真的想要做一些有意义的事情，或者是想要学习新的事情的话，我觉得就是你要把它很具体的写在你的待办事项或者是你的行事历里面，就只要你有写，它就有可能被完成嘛。我觉得带小孩本身就是一件很有意义的事情，所以就是如果即使你没有在这个阶段，你没有办法做太多有意义的事情或者是什么的，我觉得其实也完全没有关系。我觉得不用勉强逼自己在带小孩之外要特别有生产力啦，或者是要在哪些地方要有特别的发展。但我觉得应该是去分辨对自己来说怎样是真正的耍废的那个感觉，就是怎样对你来说是有休息到的感觉。就像对我来说，我觉得从8点到11点，就除了洗澡时间，我花一整个晚上的手机，对我来说没有真的休息，因为我关掉11点关掉之后，我就觉得那我刚刚到底在干嘛？对，然后我就觉得对我来说就会是我去做一些事情，然后或是我去看书之类的，就是这些事情对我来说才是真的有放松的，所以我就会觉得那好，就是比起我去滑手机，那其实对做其他事情对我来说才是真的耍废，就是我觉得耍废不等于滑手机，想一些就是你真的喜欢做的事情，然后就是去做这样子。对。小朋友开始哭喊的时候，如何对他们保持耐心的？我也不知道，你知道的可以留言一下。Hannah 的情绪一直都这么稳定吗？第3胎叫什么名字？